对，因为其实联合圈募它会帮大家做一些机制上面的考量。我觉得这是很好的，是说有时候大家对于一些比较大的公益团体，其实我们就会觉得说啊比较可以信任，所以就会捐款就会捐的比较多。那其实有很多比较私人的、比较小的机构，它其实就很需要联圈的帮忙。那所以他会帮我们算好每个团体的需求，然后做非常完整的分配，而且是平均的、公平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机制对我来讲是很好的。那有一些我们甚至没有关注到的议题，连劝也会帮我们关注到。那你这个最近行程也蛮档嘛，就像上礼拜有参加金马奖，对不对？就是大家就是网友都非常讨论颁影后那一段的部分，对，就是淑芳阿姨有念错名字啊，然后接连小美跟欣姐姐也是有点卡词，你自己在台上当下的心情是什么？其实我们在后台 re 稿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家都很慎重，也很紧张那样子。那上台的时候，我只能说淑芳阿姨她忘词那个是我，因为我站在旁边，我就看着其他人，其实也会帮忙稍微紧张一下。那因为那样子就整个路就开始往一个很奇怪的方向偏过去对，了，然后你就看到淑芳阿姨。因为其实下一个是湘琪老师，然后淑芳阿姨就对着我们这边的那个欣姐姐说：“下一个是谁？”那样，然后湘琪姐接过了之后，她台词还是蛮稳的。但接下来我就眼见着我旁边的欣姐姐看着手上的那个小抄的时候，我就瞬间被瓦解了。就是因为她其实很认真在做准备，可是前面的那个整个过程，因为有一种很奇特的戏剧性跟荒谬感，然后那也是我第一次看到那个小美，就是她也是一个非常就是要准备充足的人，然后看着她被瓦解的时候，我也是瞬间觉得就是有点可爱。我反而就是因为看到她，大家都很紧张，然后有一个东西被松掉之后，我就觉得，原来真的不是只有我一个人会紧张。还是觉得说，哦，终于有人比我的错还要没有，我没有在想，我觉得他们超可爱的，对，而且现场就是听到大家的笑声，我才能够理解说啊，就是对，就是其实蛮好笑的，尤其从那个淑芳阿姨的那个整个路径开始歪掉之后，对，而且讲也。今年也颁完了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有比较放松，因为当时是真的非常的紧张，很怕被骂。那反正也已经都过去了，然后我们也有新科的影帝跟影后了，所以我就慢慢的，我相信大家就会开始淡忘这件事情。